跑那么远干嘛？没有啦，我怕你偷看我鸡鸡。奇怪，厕所怎么有公鸡啊？那大概是我掏出来的吧。抱歉，我尽量只掏出了一点点。你读书这么辛苦，以后想考什么大学啊？台湾大学法律系。是哦，没想到真是人我。是啦，法官。A 卡，你不是尿过了吗？有人坐旁边，我尿不出来啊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那 A 卡，以后想读哪间大学啊？不然真不好意思，我也可能法律系啊。真的啊？那以后念书以后去台大法律，互相照顾一下。好啊，我会加油的，绝对不会流落到东吴法律之类的啦。A 卡，你是尿完没啊？要你管啊！我朋友要他大美。上课了，我们也该回去好好念书了。啊，忘了洗手，等我一下。这个水龙头大概坏掉了吧？出来了，出来了。A 卡，你裤子拉链没拉哎。真的，谢谢你啊。你说我要失禁了。啊，发泄完了，没事的。就此之后，虽然 A 虾和嘎豆都上了台大法律系，但两人反目成仇，在大学中处处作对。到了大一宿营晚上之时，剩下没人，快去洗澡吧。男厕好像在右边吧。哦，这间没人，真爽。哦，这间没人。哦。看来今天受到鬼，我还是明天洗吧。男的。啊，看来今天只好去女厕洗澡了。毕竟男生在闹鬼，这是人法师吗？看来这边有人在洗澡，我去另外一边吧。什么？他居然看不到我？看来是要起头闭起了眼睛，机会难得。嘿嘿嘿。都没有说你，出来啊，变态！你怎么听到我声音？
是跑到我身边的声音，听我声音，又逼懂我，甚至，甚至还让我一起牺牲。我的心不是很明显吗，秋雨？就这样，A 虾阴错阳差下爱上了忧郁，对他情有独钟。场景转移到隔天的宿营，两个小队竞争的水深火热。二小，第二小队最棒！我们是三小，比赛中三小，第二小队超二，第三小队加油！游戏到此结束，第三小队领先50分。耶！A 虾，不要难过嘛，我们下一关就赢啦。要不是那打桶作弊，我们早就赢了吧？我看他根本作弊上台大的吧？你在认什么？想打架是不是？来啊，谁怕谁啊 Round one, fight. A 虾，不要跟同学打架，我要维持好感情啊。好吧，既然你这么讲，那就……谁叫你要阻止我？都是你活该啊！你干嘛乱打同学啊？打痛，都是你，害我打了阿邦，看招！终于，你想那样啊？佳玉才不会看上你这种人呢！吃我这招！你好难气概哦。哈哈，小意思。我是说大意思。你这家伙，竟然就管我叫幼鱼，看我的厉害！你这个家伙竟敢打我，吃我这拳！我是不会跟这个人很好的啦。我才不要原谅他呢！大凤，你就去跟他示好吗？你们以前不是……你在干嘛？不要过来！看起来真痛啊！打得好啊，幼鱼。你这个人刚才就是嚣张，现在动也不动了吗？哎，你干嘛欺负他啊？反正他都已经倒地了，又不差这一拳。刚才不是很想要吗？现在跟我服服了吧？什么？居然还有这招？没关系，我还有。我还有手机。来。